东森每周电视联手了 Unistar 演艺经济学院，精心策划出了又又小主播报新闻。这次则是要预告6月12号，美国是什么特殊节日？大家好，我是又又小主播 Nancy。 美国的节日让又又小主播告诉你，今年的6月12号是国家花生酱饼干日 National Peanut Butter Cookie Day。 花生酱饼干的历史可以追溯到3500年前的秘鲁，直到1990年代传入到美国，才变成我们熟悉的点心之一。花生酱饼干的主食材顾名思义就是花生酱，浓郁的花生酱和口感独特的碎花生巧妙融合在一起，一口咬下去，在你口中爆炸出最香醇的风味，让人百吃不腻。想要在这天烤花生酱饼干的观众要注意，烘焙的火候和时间非常重要。糕点专家建议，烤箱预热170度后，饼干面团只要放入烤箱烤大约15到20分钟就可以出炉了。这样烤出来的花生酱饼干，无论是味道还是口感，都是最完美的。又又小主播 Nancy 洛杉矶报道。